积水溪的方向，本来往东的，到这里变成往北边去了。那这是河流，是哪里的河流？这可能是柳营那边的大水沟排过来的。哎，那个也是积水溪的河道是吧？啊，对呀、堤防南边也是堤防啊。南边也是堤防哎。那这个是积水溪的河道吗？有这么小吗？没有像那个柳营大水沟过来的水道。哎，可能是积水溪有分叉哦。那柳营这个大水道也是古代到红内港的水道呢，到红内港，从浪头港那边，然后到铁线桥，然后再往东边，你看，各往柳营的在前面南边呢。现在中心社区关怀据点南边那个池塘，就是以前水道的遗迹耶。再往东可以到那个柳营国中那边，再往东到德源坪下去玩逼嘞。哦，你看，这古代道内港的河道，然后变成积水溪的道路，积水溪的路线了。它这往北也有堤防哎。怎么会变这样啊？再往东那里有人啊。再往东北边西边。